年纪大了，喝点酒上脸啊。一杯二十年，只有你的笑颜。以往的气质吗？啊，不会红了。呸！月哥，恭喜你重获自由。没想到我那么多兄弟，最后能来接我的是你这个死敌，谢了。你说什么呢，月哥？我也永远是你兄弟。走，车上说。哥，我也不想骗你。自从你进去了以后，兄弟们都四分五裂。那个老蔡一直缠着嫂子。后来我听说嫂子好像跟着。那我儿子呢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这个你得问嫂子。要求你等一个位置点，自恨自己爱冒险，强帮英雄等无畏，伤了心的诺言，到了那天才会复原。我不做大哥好多年，我不爱冰冷的传言。哟，看不见劲儿吧？放出来了。听说这条狗不能活。看我兄弟养的白白胖胖的。你先去车上等我，一会儿。行，给你们两个老相好点时间。哎呀，谢谢。你别理他，他变态。是，我儿子。他挺大，我也没有办法，我就把他送去医院过那儿。月哥。情让人伤身，爱更困身。女人真聪明，一爱就笨。往往爱一个人，哎，来了。佳悦，什么时候出来的？我进屋不吧。谁呀？媳妇儿，佳悦回来了。嫂子，妈妈呢？你回来的正好，女儿在里头呢，赶紧把头拿走。
啊，早听说你当服务员了，别说啊，趁这事儿你火到现在这样啊。怎么的岳哥，给个面子，坐下来喝一杯啊。我们是好朋友，哪里来的误会？来，再干一个！我真的受不了。不是吧，岳哥？你酒量不是一般好吗？怎么样？在里边蹲的酒量都不行了。那我喝了这杯酒，以后我喝更香。你以前不是这么没种的，现在酒喝不了了，连胆子都没有了。不怕工作汗流浃背，年纪大了不怕生活长，喝点酒上脸了，一杯二十年只有你的笑颜，以往的气质呢啊，不会红了。旁观一切你会看见，我是真的改变，但没有脸来要求你等一个位置天，自恨自己爱冒险，恰当无畏，伤了心的诺言到了那天才会赴约，我不做大哥好多年，用的传言，不要逼我想念，不要逼我流泪，我好悔翻脸。六哥，出事了。怎么了？啊，现在来走。哥，我们斗不过了。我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我要救我儿子。我和你姐，我知道你是我好兄弟，但是不能连累你，自己回去保重。给你岳哥看个座。不必了，我来只想带走我儿子。儿子？那也是我儿子啊。对了，别忘了你老婆现在跟漏了。咱俩之间的事咱俩解决，别连累别人，只要你把儿子还给我，你想怎么样都好。好，有情有义，刘总就等你这句话。来啊，给我倒杯酒。大哥，大，喝了他，儿女不走。心疼了，一边呆着去，手机我跟你翻脸。对，你喝了这杯酒，儿子我就还给你。岳哥，一杯酒换一个儿子，你他妈的赚大发了。快点啊，我的岳哥！王笑。
走了。阿哥，我回来了，送你个惊喜。小说的光阴散在风里，好不想不起再面。十八了，对自己，爸爸没有保护好。今天的妈妈强。天真的声音已在减退。你不能这么说，这个兄弟在心里。凝望夜空，往日是谁？领会心中。你干什么？来忘掉错对。你敢背叛我？曾共度患难，拥有乐趣。你可以收买我们的人陷害月哥，我就不能收买你的人吗？你可以收买我们的人陷害月哥，我就不能收买你的人吗？我不要弄多了，快到哥，等会儿。这个以防万一。别以为你做的神不知鬼不觉，出来混，迟早是要还。我会让你知道背叛的。这里面是你这几年犯的证据，我想够你在里面待一辈子了。我劝你别想着报仇，想想自己在里面怎么过罢了。他求救，他求救也可以，求求你，我要完了，他求求月哥啊！月哥，改条生路，改条生路，路子，改条生路行不行啊？哎，说了他，我考虑一下少许高点。我怕工作汗流浃背，怕生活喝苦水。我喝。我给你留下最后的作业，做个人情，是我想我儿子长大以后继承的。善恶终有报，不是不报，非有道。爸爸，我想回家。你叫什么？我叫你爸爸。伤了心的诺言，到了那边才会复原。我不做大哥好多年，我不爱冰冷的传言。不要逼我想念，不要逼我流泪，我会翻脸。我不做大过年，我只想好好爱一回。时光不能倒退，人生不能后悔，爱能给。